下面呢，咱们找一道题来看一看这类问题如何解决的。我想呢，给大家讲一下2011年北京市高考题的第18题，也就是后面23页第10题的前2问。咱共同看一下这个求导啊，很容易出错。大家看，这首先看成一个，用乘法的法则来求导，对不对？那么这个求导是2倍的 x 减 k， 是不是啊？再乘以 e 的 k 分之 s 方，有这个吧？然后再对这个求导，这个导数谁啊？这是个复合函数，是不是有个 k 分之1啊 ？e 的 k 分之 s 方，是不是 s 减 k 的平方？是吧？第一步是不是应该这样写啊？然后大家注意到这里头有个 x 减 k， 还有个 e 的 k 分之 s 次方，是吧？咱们是不是可以提取出来 e 的 k 分之 s 次方乘以 x 减 k， 是不是都可以提出来？那这里面变成谁了？这有个2，对吧？2加上 k 分之1倍的，是不是 s 减 k 啊？对吧？那进一步的，我把它这个 k 这里面我把它拿出来吧 ，k 分之1 s 次方，这是 s 减 k， 这里头变成谁了 ？s 减 k， s 加 k 是不是啊？是不是 s 加 k 啊？没错吧？这样就变成这个了。你看你们写的是不是这个？是它吗？求导一定要细心一点。如果求导一旦出现问题，咱下面一切问题都全等0了。尤其是要注意复合函数求导是比较容易错的。对于复合函数求导，大家只需要掌握一个函数 f 和别的更复杂的复合函数求导数是不要求的，只要掌握一个函数跟一次函数的复合就行了。太复杂的不做要求。好了，求导求完了，咱们求单调区间。大家看北京考的这道题计算量并不大，但是要求大家思维要求应该比较严谨，因为这个求导这一步就不是特别容易。一旦求导做对了，大家看计算量并不大，这个它等0的2个根 ，S1 是 k，S2 是不是负 k 啊？那好，单调区间怎么说呀？这2根谁大谁小知道吗？不知道 ，k 肯定是不等0的，否则原题就没有意思了，因为原题当中有 k 分之 s 嘛。不知道谁大谁小，注意讨论。当 k 大于0，比如说如果 k 大于负 k， 是不是 k 大于0？S1 大于 S2 就 k 大于0，这个时候，那么负 k， 你自己把步骤补充完整，我这儿就简单表示一下这个意思。那么这之间减，这边增，这边增，这是不是它的单调递增区间？单调区间是吧？负无穷到负 k 单调递增，负 k 到 k 单调递减， k 到正无穷单调递增。
当 k 小于0，事实上注意同学们，二次项系数是 k 分之一啊。咱事实上应该首先讨论是二次项系数，对不对 ？k 大0开始向上，这一开始向上，这俩根，那显然是 k 这个根比负 k 要大。当 k 小于0，开始向下，开始向下的时候，那 k 小，负 k 这个根反而大，两根之间导航大0，因为开始向上向下嘛，这边减，这是单调区间。要注意，这个题讨论二次不等式的解题，其实讨论的是二次项系数，分两类，因为 k 不可能等0，所以只有分两类。再看第二问，对任意的 s 在0到正无穷上都有 f(s) 小于等于1/1恒成立，求 k 的取值范围。那这个怎么来考虑它呢？不等式恒成立，对吧？在前面第一讲里头，最后那道例题，咱们是用图像法，是不是研究的是不等式恒成立？化取为值。另外，在研究单调性问题的时候，是不是也经常会遇到导函数大于等于0或者小于等于0恒成立？不等式恒成立在这儿呢，咱们经常要与这类题打交道，所以有关问题的解决，大家一定要熟练掌握。咱们看这个第二问，任意的 s 在0到正无穷都有它成立，只需要什么呀？有题只需要 f(x) 的最大值小于等于1/1就行了。利用函数最值的思想，因为这个函数的图像不容易画，为什么呀？它的单调区间就分两类，要画图像来解决它，是不是也得分两类来求啊？来画图像还带着 k， 因此咱们选用最值来解决这个不等式恒成立，只要它是最大值小于等于它就行了。那么前面典型方法提炼这儿，我把不等式恒成立以及其他的各种情况都写在这儿了。解决有关问题的时候，大家参考前面我写的有关方法。那问题就转换成求 f(s) 最大值了。单调区间都有了，这最值还不好求吗？说顺理成章就出来了，应该是。看见吗？如果 k 大于0，在0到正无穷上恒成立。当 k 大于0时，大家看是怎样的？0到 k 这边减这边增，是不是？这样。先看这一类 ，k 大于0这一类，大家别忘了哈。你这个你看第一问吧，单调区间是不是分成两类啊 ？k 大0一类 ，k 小0一类。那么其实啊，讨论了两类，就相当于是这个原题是两道题，这两类是没有关系的啊。k 大0是一道题 ，k 小0也是一道题，这两道题的答案相互之间没什么联系，没什么关系。因此，讨论参数，讨论几类就是几道题，你不要把类别之间给它闹混了。当 k 大0，你就考虑这一类啊，或者说这是一道题 ，k 大0从整个来讲这是一道题 ，k 小0对这个问题来讲又是另外一道题，这就是讨论参数的时候大家需要注意的。哎，看单调区间，人家要求是0到正无穷，这边就舍去了，不要了是吧？负的这块最大值是几啊？最大值小于等于1/1。大家是不是感觉到它没有最大值啊？
你看有最小值是吧？零到这儿减，这不有增 ，k 是不是最小值啊？当 s 无限增大的时候，你是不是怀疑它的函数值也会无限增大？会比1/1大？说不可能永远小于1/1啊。但你就这样说也不行，你说无最大值，所以不成立。这样从逻辑上不严谨。为什么呀？它还是像我刚才讲那个方程题一样，哎，是不是会出现这种情况？比如这是1/1，这是0，0的时候，这个函数值你看是 k 方是吧？啊 ，k 方，0的时候 k 方，先减后增。你这样呢？我再单调递增，你要这样这个图像，那比如咱就把它以这条直线为间线这样增，是不是也会永远小于它？是不是？哎，你还得防止这种情况出现。其实大家一开始想到的应该是这个图像这样增，是不是这样子啊？无限大可以这样增的话，当然这一类肯定不合题意。你得说明它会这样增，那最起码你得说明它可以比1/1大，是不是就可以了？哪怕超过了1/1，它又拐弯有渐近线了，这也不要紧，它也不符合题意了，是不是？因此你得说明它能够大于1/1。由于它是连续函数，因此像刚才那道题一样啊，注意，由于它是个连续函数，咱只要能找到一个自变量的值，说明它比1/1大，是不是就可以了？或者说，你看它的永远小于等于1/1，我举出一个反例来，比1/1大，说这类显然就不成立了。举个反例吗？f 几它比1/1大，自己琢磨着取一个 f 几啊，我让 s 等于 k 加1行吗？试试哈。k 加1这个数比较好算嘛，你发现带进去，同学往里带看 ，s 等 k 加1带进来是1的 k 分之 k 加1次方啊 ，k 分之 k 加1， k 是大于0的就是，这个东西它比1都大是吧？啊，是不是？取的这个看来挺大的啊，它比1/1呢，更不用说了。那 s 等 k 加1的时候，它的函数值都大于1/1了，那小于等于1/1恒成立，那就无从谈起了，是不是？所以不合题意。k 大0这一类，当 k 大0是这一类底下，这个不等式是不可能恒成立的。当 k 小0的时候呢？哎，这个是另外一道题了，相当于再重新来。小0不是这样吗 ？k 小于0，那0负 k 这儿增这儿减，这个简单明白。它有最大值吗？有。所以 f(x) 的最大值就是 f 负 k 带进去是多少？啊，1分之是不是4k 方？嗯，没错吧？1分之4k 方，这是它。所以只要最大值小于等于1/1就行了。所以呢，4k 方小于等于1，所以 k 是k 方是不是小于等于1/4啊？负1/2到几啊？到0。
对不对？这一类是成立的。那么由以上可知，当 k 在负2分之一到0上，它 f(x) 小于等于1分之一，对 x 大于等于0恒成立，恒成立。总的来说呢，这个不等式恒成立问题，希望大家以掌握中就以函数的观点解决它为主，构造一个函数模型，用函数的办法解决不等式恒成立问题。具体的来讲，有2个角度，一个是函数的图像，一个是函数的最大值、最小值。并且用函数的最大值、最小值解决不等式恒成立。咱们第一讲还有一道题说最好分离参数，对不对？啊，注意掌握这类问题的解决办法，以及呢应该注意的问题。另外呢，也提醒大家注意，咱们解决导数有关问题啊，解决问题的严密性。今天咱们讲的例题里头，有几个容易出错的地方，大家回顾一下，知道在哪儿吗？还有哪些容易出错的地方？一个是讨论极值点个数的时候，一定要求出来单调区间、极大值、极小值，明确了再下结论啊，不能。我举过有的同学一个典型的错误，他直接来了个判别式大于0。方程有2根，所以就有2极值点，这样是不对的。你2根和2极值点有啥关系？扯不上关系，对不对？啊，因此一定要注意，求极值点的时候，一定要按部就班的按咱们要求的程序来。第二个容易出错的地方，知道极值点，求相应的参数，像例2的第1小题。要注意检验。当一个函数可导的时候，导数值等0未必是极值点，还要加上这一点两侧单调性不同。因此例2的第1小题不检验，就肯定是不严谨的。第3个容易出错的地方，例4反映的如何研究方程的根的问题，这是非常典型的一道题目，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类型。只要是咱们典型方法提炼这提到的这几种说法都是等价的，并且如何来操作，解题程序如何来设计，图像法。但是有一个细节，为了使得解题严密，这个例4还有刚刚讲到的这个练习当中的第10题的第2问，是不是都需要咱们要举一个例子来说明能不能达到咱们的要求？这样呢，整个解题过程才是严谨的，要注意细节，注意解题的严密性。那么今天这几道题的方法与思路以及应该注意的问题，希望大家课后再认真的总结总结啊。好了，这是这道题。那么这道题的第3问，大家看，这是我加上的，高考原来就这2问，第3问是我加上的，研究一个方程问题，希望大家参考咱们例4，参考例4的解法，把这一问认真写下来，参考咱们例4的解法。好，回过头来看例题部分。例2咱们讲了1问，刚才，那么第2和第3问这2问都是方法上咱们已经讲过的了，求单调区间，
以及研究最大值、最小值的问题，是不是？希望大家课下能把这个问题补充完整。那么下节课呢，我明确这2个问题的答案，好吧？下面看例3。例3，这道题目啊，第一问也是属于非常简单，并且咱都讲过的类型。第2问是个证明不等式，证明不等式。第3问也是一个最值的问题。你思考一下，这个证明不等式也是不等式的一种类型了，应该如何解决？证明不等式在典型方法提炼那儿给的方法，希望你借鉴注意。例5，大家看例5的第3问。例5的第3问，既有任意，既有不等式恒成立，也有不等式成立，综合在了一起。这个题目呢，你要想顺利解决它，一定要注意参考第19页。第19页，不等式恒成立和存在性的这个不等式成立这种类问题，这2个2和3结合起来看。那你说例5第3问，如果 fs 小于 gs2 成立，这个条件怎么样来使用？怎么来解决这个问题啊？对任意的 S1 存在 S2，使得它成立。怎么使用这个条件？怎么通过它求 A 的范围啊？大家看，在这个式子里边，在这个不等式里头，大家看，在这个不等式当中，2个变量，一个是 S1，一个是 S2。首先，这2个变量 S1 与 S2 是不是相互独立的？ S1 是对 F 这个函数来讲的， S2 是不是对 G 这个函数来讲的？并且题目当中也没有给出 S1、S2 的任何内在联系或者关系式，没给吧？这里面的 S1、S2 相互独立，相互之间没有任何联系，因此咱们可以采取主元法来解决它。啥意思啊？我先把 S1 当变量， S2 我不管它，反正谁各自变各的，各变各的不影响，把 S2 当常数看行吗？如果把 S2 当常数看，那也就是说F S1 小于 GS2 恒成立，是不是这意思啊？那 F S1 先把 S1 当变量，针对 S1 当变量，那这是不是一个不等式恒成立问题啊？对任意的 S1 它小于它恒成立，则只需要什么 f(x) 的最大值是不是小于 GS2 就行了啊？是不是？那还没完呢，再把 S2 当变量，问题就变成什么了？哎 ，fs 最大值是不是一个常数啊？是不是已经是个常数了？也就是说存在 x2， 存在 x2 使得它大于它一个常数成立 x 够大于某一个数，只需要怎么着？
Jx 的最大值能够大于它。因此这个不变，只要小于 Jx 什么最大值，它的最大值可以大于它，是不是能够大于它？基本方法提炼这不写着的吗？存在。因此啊，咱们这个例5的第3位，大家在做的时候，你就问题等价转化为 f(i) 最大值小于 Jx 的最大值，求 a 的取值范围，就等价于这个式子。这样呢，例5的第3位就比较容易解决了。例6和例7，建议大家课下能够思考一下，尽可能的讨论一下，因为那个例7啊，它下面印的那个求证 f(x) 这个点儿，它没印，本来是一个大于等于号啊，没印出来，大于等于号。第二问当中3个点也是大于等于号。好了，我说一下课下要求，希望大家把第3讲课后的练习能够做一做。下次呢，我要说一下答案。第4讲前5道例题，希望大家补充完整，思考一下例6、例7。